中国社会的每一次进步都是农村的进步，农村变革是我国社会变革的核心，只有农村富了，中国才会富，只有农村强了，中国才会强，只有农村好了，中国才会好。未来二三十年，因为互联网，农民会成为新农民，家庭联产责任承包制解决了土地上种东西归谁的问题。现在互联网啊，云计算和大数据要解决的是这些土地上的东西卖给谁的问题。农民知道把农产品卖给谁，农业现代化的进展就会迈出巨大的和关键性的一步。上一代的农民，很多人离京背乡啊，来到了城里做了农民工，而今天我们希望农民不再需要离开土地就可以进行农民商。农村现代化不是要把城镇农村化，而是要把农村城镇化。我们希望农业的现代化能让土地更加增值，能让更多的年轻人回到农村做新型农民、创业农民、产业农民，因为他们才是未来新农村的缔造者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